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自学区录制的 C 语言视频教程。这是我们的交流网站，如果你有什么疑问可以在上面提出，或者需要什么资料可以在上面下载。那么这是 C 语言的板块，这是我的 QQ， 有问题的话可以在这边加我好友问。如果这是我们的交流群，也可以加群。我们这是我们的交流群，这是我的号，如果有什么疑问都可以加我的号。那么本套课程呢，推荐的一个书籍，推荐的配套书籍是这本书，它非常的好。那么这本书从初学到以后你学了很多之后也能用得上，它的知识非常的丰富。那么可以在论坛的 C 语言板块下面找到这本书下载，那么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是非扫描版的，那么我这个是扫描版的，那么它就有点不清晰，这些字就有点不清晰。那么大家也可以去买一本实体书，那么在淘宝或者说京东商城买，会这些都那也不是很贵，那么非常的划算。然后本节课呢，就来讲一下 C 语言的简介以及我们整套课程的安排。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整套课程的安排。整套课程呢就分为大概现在初算一下是90多课。那么首先我们就 C 语言的基础部分分几课讲一下，然后这些都是以后要讲的东西。那么我们首先就来看一下 C 语言的一个简介。那么了解一下事物，首先从它的起源开始。那么它的起源呢，我们可以参照百度上对它的一个介绍。那么大家可以打开百度百科搜 C 语言，然后这边就有一个详细的介绍，那么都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发展情况等等。那么这些都是由大家自己去看。然后我们学习 C 语言的理由是什么，这个呢在 CPP 那本书上呢也已经写了，那么在这就随便简单的提几个出来。那么使用 C 语言程序可靠易懂，就是程序的代码非常的容易理解。高效型，就是它的写出来的程序运行非常的高效快速，没有一些废话，就相当于。还有一个可移植性，就是可以在我们的Windows 系统啊 Linux 系统啊，还有一些像Mac 系统上面运行这种 C 语言的程序，只是代码不需要做什么太大修改，只需要重新编译一下就可以运行了。详情请见第五版，这个第一章就是我们前面推荐的那本书的第一章，它第一章就是讲 C 语言的一个简介。那么 C 语言可以为我们做什么，我们学了之后可以用它来做什么，以及以后的一个方向等等。C 语言它可以用来做计算机的游戏，像我们的网络游戏、单机游戏啊等，都是可以用 C 语言来做。这电脑的一个应用程序，就像我们现在在讲课这个录制软件，还有我们的 PPT 这个软件，那么也是可以用 C 语言来写。还有智能机器人，这种就是嵌入式啊、单片机那种行业用的，这也是可以。C 语言也是有在那个领域也是有发展。还有操作系统，像我们最有代表性的就是我们的 Linux 系统，它就是用大量的 C 和少量的汇编来编制的，那么 C 语言也是可以做到。那么 C 语言所以说它的应用领域是非常广泛，而且学了 C 语言之后的话，学习其他语言它们的语法都是很接近。那么比如说像 C 语言和 PHP 就是网站开发的一个语言，它的语法也是非常接近，如果说你学了 C 语言之后你再学的话是非常的容易。那使用 C 语言我们需要有怎么去使用它呢，怎么从代码变成一个软件。那么首先我们要变成一个软件，首先我们想知道自己要做什么软件，那么就是定义程序目标，就是我们想做一个什么样的程序。还有设计程序，那么我们想做一个怎么样的程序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对这个程序具体的分析它需要哪些功能模块，那么这样设计好程序之后呢，在每一个模块写代码，
编写程序的代码。编写好代码之后，我们并不能运行，我们就需要用一个编译器把它编译成我们可执行的程序，然后我们再可以运行这个程序。运行起来之后还不够，还需要我们的测试和调试，因为人都是会犯错，有很多小错误可能说你预料不到，那么你就需要不断的调试去测试，看哪里有错误才改正。之后呢，我们上线运行，运行之后就维护修改程序。那么我们分享一点以前自学 C 语言的过程中的一些经验。那么编程呢，就遇到错误不用怕，因为编程就是一个不断犯错和改错，然后再犯错再改错，不断犯错改错的一个过程。我们就只需要说想办法去解决这一个又一个的错误，或者说一个又一个的问题，那么从而我们来提升我们的编程能力。编程过程中不可能不遇到错误的。然后就是错误怎么解决呢，就是多用百度或者说谷歌这种搜索引擎。遇到错误的时候，最笨的办法就是直接将你错误信息输入到搜索框，然后点击搜索。然后的话，因为总会有人和你遇到同样的错误，因为我们是初学嘛，因为很多人都是从初学过来的，遇到错误都会在上面提问或者网站上问，那么你就可能会搜到和你错误一样的人。那么后面呢，我们在课程中会不断的遇到错误，然后教大家如何去搜索哪些东西才能够搜索到，因为很多同学都不知道该怎么问问题，所以说就不知道怎么解决。那么这就是一个今天的分享，这学习能力的一个提升。那么我们本节课重点呢没有什么，主要就是讲解一下整个课程的安排以及 C 语言的一个简介，让大家对 C 语言有一个大致的一个认识。那么建议呢，就是课后去了解一下 C 语言，对它有个更深的理解，比如说它的起源啊、作用啊等等，还有 C 语言编译器都有哪些。那么 C 语言编译器这个大家可以百度自己搜了解，从 C 语言编译器是什么到 C 语言编译器有哪些，以及甚至说你可以说怎么安装怎么用，都可以去自己先搞清楚一下。那么下节课我们就会教大家如何去安装编译器，搭建 C 语言的开发环境，让大家可以把代码变成一个可以运行的软件。那么有什么问题呢，欢迎访问我们自学区 www.自学7.com。那么谢谢大家。